片头呢，前半段先放几个这个咱们真菌啊，上周治疗真菌以后，这期今天不是这一期了啊，今天回来复查的样子啊，这个是上次放过的啊，上周四放过的一个视频，真菌的一个处理的过程啊，刚才是左侧啊，现在是右侧啊，我大概只放个片段，因为时间稍微咱们节约一下啊。这是当时在第一次就诊的时候啊，两侧全是这种大块的这种真菌的阻塞啊。那么咱们治疗完清理啊，打药啊，清理完了以后打药裱花，然后呢1周，这个药膏打进去以后，我看很多评论在问啊，你看，后期不做任何处理啊，回家自己待着就完了，该干什么干什么。啊，这个药膏我打的这个派瑞松啊，吸收非常的好，有的时候也会用这个达克宁，但是达克宁呢，感觉吸收度不如派瑞松好。可以看到1周以后啊，这个外耳道局部一点药物的痕迹都没有，吸收的非常的好啊。因为这个鼓膜表面呢，感觉不安全，包括它的这个外耳道和鼓膜的夹缝的地方，有可能会有些真菌的孢子的存留啊，真菌的孢子的一些存留。那么为了安全起见，我一般是再打一次啊，这样的话2次打药能控制时间比较长啊，这个也是啊，左耳大家看到，哎，这个左耳也是软膏完全吸收啊，外耳道非常的清洁，鼓膜表面呢隐隐约约可能还会有一些真菌的小孢子的这种存在，因为这个真菌的形式。真菌不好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如果说真菌遇到了啊不适合它环境生存，那么它会遗留像举个例子像种子吧，咱们说通俗一点就是种子啊，种子的形式会继续的遗留下来，下次什么时候环境适合了，再开始这个死灰复燃啊，类似于这么一个情况。这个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啊，这个有的人呢。经过这样的几次治疗以后啊，能够坚持很长一段时间啊，不再出现。这个也是啊，上次那个蘑菇啊，采蘑菇的赵医生啊，黑色的这个蘑菇清理完以后啊，处理方式啊，基本上是一样的，清理完了局部打这个抗真菌的药物啊，然后1周啊，1周，这都是上周四。1周以后再复查，这个软膏已经完全吸收啊，没有软膏的痕迹了。局部再把这个为了安全起见啊，再把这个软膏再打进去，因为这个管啊跟这个吸引器跟这个吸引器的管啊跟注射器不是一个正常匹配的这么一个状态。刚才打软膏的时候，那个管有点从注射器的头上脱落了，重新安装了一下。好，这是2个啊复查的情况啊。这是一个干片啊，这是今天的病例，也是真菌啊。这个病例本身并不复杂啊，并不复杂，但这个人清理完，我说取药上来，我给你上药，这哥们儿一去不复返，就没再回来啊，不知道是没听听我说的内容，还是有什么其他特殊可能急的事儿，就着急走了。这个清理呢有耳内镜的话操作就很容易了，直接咔咔咔，哎，包括这个鼓膜表面啊，如果没有耳内镜的话这个在点药啊，冲洗也好啊，信气也好，都可以啊。那么在鼓膜表面剃这个干片啊，这就必须要使用这个相对应的器械啊，这是比较危险的啊。掀起一个小边儿、小钳子上去接。
上次说过啊，这个可能很多人就看这个特别过瘾啊，就叫什么？这个广东那边人丢了是吧？一点点把鼓膜表面的这个真菌撕下来啊，有点像揭伤疤似的啊，这个真菌痕迹已经很明显了啊。最后还剩一丢丢，时间过得可真快呀！今天还来了一个月之前，当时看的啊，我对他还稍微有点印象，结果过来一说都1个月了，哎呦我去，时间过得很快，动作很危险啊，这个地儿吹弹得破啊，一点都不夸张，非常嫩这块，稍微劲儿大点就破了。按说是应该打药的，你这哥们儿没回来，嗯，以后再说吧。再补充几个啊，今天因为没有其他的，这个是之前的旧的啊，我可能是放过，咱们发一点这个库存的存货啊，因为今天来的全是真菌，跟那个之前的区别不大啊，咱们放真菌放了好长时间了，稍微改一改，这个是一个丁宁栓塞啊，普通的丁宁栓塞。后期棉签加工过啊，后期棉签加工过，当然前提是它先有这个产量足够高啊，产量足够高。这个应该是今年1月份，因为我有一个整个有一个素材的一个素材库啊，都是按时间放，然后每次门诊日的会按再分类啊，每个日期底下再分类具体的类型，真菌啊、丁宁啊、胆脂瘤啊之类的。再做分类，这个是1月份，我知道很多这个粉丝朋友能够，是凭记忆也好，是凭感觉然后再去搜索也好，能很快查到有几个铁粉，这个就不用回搜了啊，这个应该是在1月份，当时应该是放过啊，应该是放过，因为最近这个真菌实在太多了，看的都恶心要吐了，样式都差不多，大同小异啊。这个人是双侧的这种啊，当时好像是我留的叫窝头，留的叫窝头啊。这个丁宁比较多，然后又经过后天的那棉签加工啊，中间这个大坑勾住以后啊，就像起这个红酒瓶塞子一样。所以这个真菌和普通的丁宁啊，在耳内镜下还是很容易区分的啊，还是很容易区分。包括像外耳道胆脂瘤，外耳道胆脂瘤可能有的时候如果不操作，单纯肉眼还不太容易看，但是只要你上细线啊，稍微去调两下、勾两下，就立马就能区分开啊。这周末有一阵没放胆脂瘤了啊，看看这周末找个时间吧，找个时间把以前的这个胆脂瘤的视频找一个干燥一点的啊，不那么血字呼啦的。好，嗯。这是一个双耳的呃窝头，窝头。1月份，这后边我挑了几个1月份啊，这也是个干的丁宁块啊，这个感觉像是个孩子啊。如果是成年人的话，这种我可能直接就拿钩子上去勾了，这可能是个孩子。好了，很多人说这个外耳道口的这些碎屑啊，这个处理呢意义不大，因为它是一个正常的新陈代谢，每天都有啊，每天都有。
这个呢，其实也是一个丁宁啊，不是，也是一个真菌，说错了，也是一个真菌，一个肝卷样的，就是甘肃的一个病人。哦，我想起来，这个病例后来隔几个月回来看，他在当时在当地处理的时候呢，几乎每个月都要去医院，出现增生的非常快啊。这个我1月份处理完以后，我大概可能隔了半年5、6个月的时候又给他弄了一次啊，没这么多了啊。这个真的像一块肥皂一样。当时上完药以后，下